恋爱 ING 五月天那一个都会是不是？我们就一起唱，2、3，恋爱 ING happy ING 心机就像是坐上一台喷射器，恋爱 ING 改变 ING 改变的黄昏黎明。有你的心跳到不行。哇哦，可以可以可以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叫艾菲莲，我今年23岁，我来上班一周，才一周，我是刚来的，算是个实习生吧。然后台湾就是根据电视上所看到的，然后就通过追剧呀、啥的，就是通过那种方式。然后在抖音上呀都可以看到嘛。新疆很像我们就是台湾的少数民族，非常乐天。对，然后就是我对我来到这边感觉到最深的，因为我们都有非常一个乐观的心，然后像我们走过的每个地方其实小朋友都是笑，然后就是打招呼，对对对，很可爱的。